我从网上买来了一些捏捏。首先是一条胶，这个是已经剥好皮的胶，非常有质感。它表面不是那种光滑的，所以也不会粘手，手感不错，弹性也可以。不管是捏啊还是拔啊，都挺解压的，还是不错的。感觉大家都挺喜欢香蕉的，周边也多。下一个是条小肥蛇，有条舌头，你捏它一下它就会舔一下，捏它一下就会舔一下，自带一点音效。这舌头的材质是这样的一条丝带，所以也造不成什么伤害，万物皆可舔。就这样吧。下一个，这是一条鲨鱼，鲨鱼吃人啦，然后你只要捏它一下，哈，它就会给你一脚，奇猛了，鲨鱼在踢人，踢蛇，踢鱼，就这样。下一个，这是一个石像，捏它就会把眼睛凸出来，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，眼珠这里是可以开合的。似曾相识的还有另外一个东西，家人谁懂啊？谁懂啊？救命啊！除了这个绿的还有一个黄的，当然了，这玩意是没有声音的啊。下一个是一只可爱的龟龟，小龟龟呢，你只要捏它一下，下流贱哥露出半个乌龟脑袋，非常可爱，非常合理。下一个卡皮巴拉吹泡泡，捏它一下，泡泡就变大了，挺可爱的。下一个谁的脑子掉了，麻烦艾特他来领取一下。这是一个注水的脑子啊，捏起来可以看到里面水很多，拍一拍也可以感觉到水分很充足。下一个的包装很严实，拆完快递盒，拆完包装还有这么一层包着，这是一个鸡蛋捏捏，很脆弱，它还给了这么一个透明袋子，因为吧这玩意是一次性的，还带了一根鸡毛，捏之前最好把它放进这个透明袋子里，然后直接捏就好了。其实吧一下就捏碎了，没有想象中那么解压。这个的制造方法我大概也知道了，它用的是真鸡蛋的壳，在鸡蛋上面挖了个洞，然后再把胶注进去，而且还是一次性的，感觉有点不划算。这边还有个鹌鹑蛋，也是开了个洞的，这个在运输途中已经裂了一点点了，也难怪它要用这么厚实的包装了。一次性的没有那么快乐，就这样吧。然后是一根章鱼爪，不知道为什么也要拿袋子装着。哎呀，这个，哇，这个好黏，怪不得要拿袋子装着。这东西也就是看起来好看啊，这好像不太行捏呀。咦，然后又把它装回去捏了一下，感觉已经面目全非了呢。其实吧，说到捏捏，还是最喜欢之前这个大便捏捏，不仅造型可爱，而且粘性十足。感觉就很适合往别人车上扔，你知道吗？既造成不了什么伤害，又非常的恶心人。不是所有捏捏都能上墙的，这个脑子也可以。像香蕉这种就不适合用来丢了，它粘不住，不过捏起来手感就很好。就这样吧，下课。笔记消失术，你肯定没见过吧？买了，这个是热可擦笔，看似与普通的水笔无异，但它却能用自带的橡胶擦掉字迹，实际上是通过摩擦生热的原理，任何形式的高温都能擦掉。前阵子就有个悲催的小孩，作业放炕上放没了，甚至有人说晒晒太阳也会使得字迹消失。当然这不是完全不可逆的，只要足够的低温便可以让擦掉的字迹重新显现，比如像这样放进冰箱等一会，消失的字迹便再次重现，也就是说即便擦掉了，这些字迹其实还是存在于纸张上的。也许对于学生党来说，大多数情况下还是挺便利的，但还是必须提醒一下大家，千万别在正式场合用，比如说签资料、签合同。另外千万不要在考试的时候用，否则当你的试卷经过高温的扫描以后就下课。网友艾特着小玩具 Mr. Cow， 其实吧这个很明显是头公牛，一般公牛是不说 cow 的。然后还有一台拖拉机，用电的拖拉机，刚装完电池就动起来了，奇怪的扭动，还有灯光，奇怪的音乐。开关应该是在这底下。好，诶，这还关不掉吗？
管往哪边掰，这个音乐就是停不下来。底下这里还有一块伸出来的板，整个这个拖拉机站都站不平，只能把头翘起来，先掰回另一边，让这个板自己缩回去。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安装一下这个牛。其实听得不是很清楚，不知道他说了啥。看了一下包装盒，调到中间就可以关掉了。然后它有另外2种模式，一个叫互动模式，一个叫自动演示模式，也就是一个手动模式和一个自动模式。自动模式嘛，就是它自己随便跑一跑，然后转一转，然后可能还会翘个头啊什么的。手动模式就多了这个摇杆和一个油桶，这地方有个窿，可以把油桶插进去，然后它会有个音效和一个灯光。接下来转动这个摇杆，你听到拖拉机正在慢慢的点火追，强行增加了一点仪式感，这感觉就很像在现在的电气化时代加入了一些模拟声浪的感觉，强行参与了一波内燃机的仪式感。加了油摇了杆，然后它就是像自动模式一样转一转啊，跑一跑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行吧，就这样吧，下课。Think you let me broken down. Think that I'll come running back. Baby, you don't know me cause you're dead wrong. What doesn't kill you makes it wrong. 哇塞，这个有点东西，买了。打开开关。有一点不好的是，得这样徒手把它抓停了，才可以把开关关掉。首先是这样子，往地上砸一下。等，这个应该要点技巧，我们再来一次，来往地上砸一下。算了，这一趴跳过，再来下一个。像这样倾斜30度，然后丢出去。学不会。再来一次啊，丢出去。这个不是谁都能玩的。那是什么？我操，好险。玩这个有很严格的场地限制，但城市里那么多马路，那么多车，乡下还有那么多山沟沟，所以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的，不推荐大家玩。再说了，第一次玩还不一定玩得明白呢，万一卡树上了掉沟里了，几十块钱就打水漂了，没必要啊。下课。音锤死停。买了，这玩意不便宜，100米的灯串68，一个遥控，一张说明书，还有一串灯。说明书上说要先下个软件，灯的一头插上电，通过蓝牙就可以手机连接。刚进来的时候着实吓了一跳，这里面的功能实在是太多了，除了调色功能，还有灯光的闪烁模式可以选。哎呀妈，这小土味嘎一下就上来了。这里的模式实在太多，我就不一一演示了。相信大家更在意的是卖家秀里面的那种声控效果。点到右下角的麦克风图标，开启这个声控模式。关灯。也就是视频里的效果了，没什么毛病，和宣传无异，就是不知道买它的人到底要用在哪呢？咚咚噔噔噔噔噔，我的风扇呢？有一天，原本平静的村庄，突然受到一不明气声声令，快！妈的，买错了。好，太坏了，我操！哇！噔噔噔噔噔，哇！噔噔噔噔，哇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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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怎么这么少？我操！都不许买，下课。
朋友坐你车经常大力关门，那不是你的朋友，那是被告。车门上的零部件容易松动，产生异响，怎么办呢？其实只需贴一片减震垫片，任你怎么大力关门，都可以得到很好的缓冲。买了，有好几种标志可以选，选了个国货之光啊，这样比较有安全感。这玩意儿平均下来每个1块多，也就是你们现在看到的样子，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。这是原本的样子。然后我们贴上这个减震垫片，一个不太够，我们贴多2个。有区别吗？人家造车厂研发的好好的，你花几块钱就给他霍了，万一影响了车的密封性，那岂不是得不偿失？俗话说，解决不了问题，那就把有问题的人给解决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下课。不用这个，你永远不知道虾线有多脏。不用这个，你永远都不知道虾线有多脏。诶，一路走好。不用这个，你永远都不知道虾线有多脏。诶，你也走好。不用这个，你永远都不知道虾线有多脏。哎，这段不拍了，一路走好。一划一挑就能去线，一划一挑就能去线，个屁啊！你也去。刀口锋利，轻松开背。刀口锋利，轻松开背。哎呀，刀口锋利，轻松开背，轻松开背，轻松开背啊！轻松开背。让你吃虾更放心。老子不挑了，不许买，下课。